之前我说利用全自动套利机器人套利日赚几千美金，就有很多朋友都问我要全自动套利机器人部署教程。今天就给大家发布机器人的部署教程，视频中我会介绍整个机器人的部署和收益，非常简单，小白也可以操作。接下来直接看教程。接下来我将演示一下机器人的部署方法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好谷歌浏览器、小狐狸钱包和机器人部署代码。首先我们的电脑要下载并安装谷歌浏览器，没有下载的先下载安装谷歌浏览器。第一步，安装和配置小狐狸钱包。我们谷歌搜索 MetaMask， 第一个就是或者搜索小狐狸钱包，打开小狐狸钱包官网，点击这个蓝色的 Download for 下载，点击添加至浏览器，钱包我们下载已经安装好了，开始创建钱包，我同意，输入密码。创建新钱包，钱包现在已经创建好了，点击这里，将钱包显示在菜单栏上，这样方便我们操作。下面我们将钱包切换网络，点击添加网络，我们选择 BNB Chain， 点击添加，批准，切换至 BNB Chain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的钱包已经配置好了。下来我们开始部署合约，打开 Remix 网站，点击 Accept 接受，关掉。第一个右键，新建，一定要以点 .sol 结尾。现在将代码复制粘贴到这来。点击第三个图标，这里选择 0.66 版本。点击蓝色的编译。现在点击第四个图标，这里再选择第一个 MetaMask， 点击这个黄色按钮开始部署合约。这里会调用小狐狸钱包，这里显示部署新合约。建议的网站这里要注意一下，看时间这里选择一个绿色的就行。选好之后点击确认。稍等，右下角会弹出已确认交易。现在我们的合约就已经部署好了，在这里复制合约地址，我们可以到币安链官方浏览器查看一下。这就是我们刚才部署的合约地址。现在我们需要向合约地址存入 BNB， 点击发送，粘贴我们刚才复制的合约地址。存入的越多，我们的机器人可参与的交易对就越多，收益也就会越多。好，我向合约地址存入10个 BNB。下一步，确认。稍等一下，右下角会弹出已确认交易，说明我们已经转入成功。现在点击这里，点击红色的按钮，启动机器人，点击确定。右下角还是弹出已确认交易，这里也会出现一个绿色的对号，说明我们的机器人已经启动。现在我们的钱包余额还剩 1.6 个 BNB， 咱们等一会再看看有没有收益。好，现在大约过了8个小时左右，我们看一下收益。现在余额是 16.8 个 BNB， 减去刚才的 1.6 个，现在一共套利了大约15个多 BNB， 说明咱们机器人的效率还是非常高的。
收益主要由本金以及市场波动决定，市场波动越大，收益就会越高。好，教程中所涉及到的代码和网站，我都会放到视频下面的简介当中，也可以加入我们的电报频道获取最新合约代码。有什么问题，欢迎随时加我们的客服电报进行咨询。